又是一个老哥儿通过抖音找到我们，今天专程开车40公里过来找我们维修底盘异响。这是一台行驶8万多公里的传奇自在式。老哥儿说，他的车在走难度的时候，底盘下面会出现咚咚的响和咯噔咯噔的响。经过我们试车，情况和老哥儿描述的一模一样。经过我们用我们底盘检测设备112检查，不是什么大问题，就是平安球头、平安胶套老化松旷产生的底盘异响。只需要把平安球头、平安胶套一更换，就可以解决底盘异响的问题。配件换好以后，问题完美解决，老哥儿非常满意。老哥儿说，专业人办专业事，这次过来找的算是来对的。在中强，如果你们车走难度有咯噔咯噔的响或者咯吱咯吱的响，千万不要随便换配件，可以把车开到我们这里来，用底盘检测设备112检查一下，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听到是哪里坏蛋，哪里产生的底盘异响，可以做到精准检测、精准维修。是胶套问题就换胶套，是球头问题就换球头，能花300解决问题，绝对不会让你们花500，让你们维修底盘异响不花冤枉钱。